富力生科1958年迁到西山公园来过后，就由我母亲守墓。我母亲77年退的休，我母亲退休后，我就是接她的班。说实话，在守好富力生科的墓地的过程当中，我也曾经很徘徊过，好像工作太平淡了，就是好像一天都是打扫卫生、除草、修剪、施肥、打药，就是这样。但是我母亲都教育我，英雄儿女在我们祖国的大地上不会孤单，千千万万的中国人民为他缅怀和赞扬。万州人民永远都不会忘记这位革命所连的英雄战士，牺牲在我们万州的话，我们永远要缅怀他，也要感恩于他。